好，来开始了啊，来这样讲笔法啊，这样字大一点哈，字大一点啊，来，笔法啊，这个横移上下回，好，这个是这个顿的时候呢，一般的教法都是说逆顿，然后才横，才提上下回，他们的说法是上下回是说提顿回哈，提顿回啊，那都一样啊。那这里呢，到底有没有逆式呢？可以说有，也可以说没有。啊，如果像你是位卑的话来看，为什么说它有逆？是为了把这个尖不要那么尖，所以有一个逆，然后顿，然后刷过来，提的时候在这里，所以要移，然后才顿过来才回。所以这里呢，因为它很尖，所以这里都是非常的微小，尖尖的。所以在这里，这个是入笔法的时候呢，这里就没有逆式了，啊，没有逆式了，就直接了。像王羲之写法里面，啊，这里都是直接就写了，这里的逆式已经小到几乎是没有了。如果是楷行的写法，行楷的写法，这里就是直接写了，也就而已，这里就没有逆了。好，来直线顿直提左下回，一样。这里为什么顿？像字永谦、字文的写法，这里也都是尖的，也都是没有逆式。那王羲之写法里面，这里也都是没有逆式的。你看说逆顿都没有了，都没有，这都是直接写的。但是他这里又不用太尖。好，这里讲这个胚写法，顿直接变细尖，捺写法也是加粗变细尖。可是这里不一定尖啊，也可以来一个逆转。先一个逆弓，再加粗变细尖。加粗就是顿嘛，尖也就是提嘛，也就是顿提的现象。好，比如说人在这里是接住的，所以这里是有一个直接顿重加粗变细尖。好，这个点呢是直接变细尖的。那王羲之写法里面就是这么简单的。那如果说这个指点是这样而左点、右点那当然还有带挑点，就点一点完了勾起来带勾点那当然如果说颜真卿的写法的点是先一个旋转逆长风再刷过来再变细回去，所以他的写法是这样旋转下来要变细又回去，所以在颜真卿的里面的写法里面的这个写法跟王羲之完全是违反的，完全是不相同的。柳公权的里面也是跟颜真卿类似的很类似的这种笔法，这种笔法是一种他们在笔法上的革命，完全跟王羲之是不一样的，所以他们加了长风，明显的是柳公权和颜真卿无论他的横线也是这样，可是颜真卿他在多宝塔的时候，他这里还是切下去有个尖角的，可是他到了这个后来的连接碑圆形里碑的时候，这里的角就慢慢有的有，有的没有了。到那个马国宣览记的时候，这里圆转上提顿回，这里圆转了，所以这里变长风了。我是说这里到底是一定有长风吗？是不一定不一定的。如果像褚遂良智永这里这个横线常常就是直接写了，这里没有长风，是入风的写法那弯钩也都是细粗细的变化而已这弯直接勾尖再来这个弄直接勾尖是弯钩，还有这种细野的弯钩，所以我们基本的写法是不需要长风的。以王羲之智永他们的写法来说，这里一开始绝大部分都没有长风长风最明显的是柳公权和颜真卿可是柳公权的写法呢，米芾说它是二杂，是一个二类的书
的书信现象啊，也就是你非常的不喜欢，我认为柳公权的笔法是一个在历史上违反王羲之的笔法啊。那还有什么呢？那楷书的笔法啊，楷书笔法是有吗？有横、竖、胚、捺，然后勾、挑、点。那勾有，勾有左边往左勾有3种，有往左勾有1种，往右勾有3种，好，那就是大致上是这几样了。好，就这样。